好，首先来看到的就是外媒曝光说台湾青年对大选有幻灭了，所以现在民进党是开始急了吗？好，我们来看到吴子嘉怎么认为，他说呢，就在赖皮寮事件平息之后，向上攻到了 37.5， 那侯友宜的差距跟赖清德呢是 4.9%， 并没有显示说很大的选票上的差异性，大约呢是落在40万上下10万的选票，也就是说30万到50万的一个票数，这还是在误差的范围之内。好，另外呢，看到董哥也说，光是一个赖皮寮，民进党现在就不知道怎么样来收场了。好，看到现在国民党是士气如虹，也可以看到民进党就是非常的着急。好，另外呢，金融时报呢驻台记者说，在所有的候选人努力要争取年轻的选票，20到29岁呢是占了选举人数的16.2%，成为了这场选举难以预料的关键。但是有一些年轻人却显示对政治难以怀抱这个抱以幻想的态度，所以这个年轻人的态度呢将会是一个重点。为什么呢？因为这些年轻人他们担心什么？担心房价上涨，收入成长缓慢，也担心呢他们自己的职业在未来前景会受限，还有就是对民进党对国民党都失望，还有搞不清楚到底是什么在处理两岸问题的最佳方法。好，这些呢都是可能年轻人非常非常关注的部分，好，也是他们非常忧虑担忧的部分。好，另外我们看到这个亮哥他怎么样来看待啊？那这个亮哥他说呢，整体来讲哈，在南部60岁以上的族群还是非常绿的哈。那民进党今年搞不好呢，是会顾虑到这一点，不提供投票专车，不加开火车或者是高铁的班次，或者呢？大学的学期末呢会定在这个投票的前一天等等这些事情，然后这些其实都是教育部可以运作的事情。好，我们就来看到在历届的选举当中呢，北北基桃国民党有赢，无党籍立委参选人侯汉廷就说了，这民进党是也有赢的记录，在这一次总统大选中，国民党呢应该要善用执政的优势来创造选票上最大化的策略。在过去马英九的鼎盛时期，2008年，当时在北北基桃，国民党是赢了谢长廷130万票，好，完全是大赢，遥遥领先的状态。可是呢，到了2016年的时候，当时是蔡英文反过来赢了当时的国民党朱立伦，倒赢了87万票啊，真的是87分，不能再高了啊。那么到了2020年的时候呢，当时韩国瑜一样也是气势旺盛，可是呢，蔡英文在北北基桃也是赢国民党82万，所以从2008年北北基桃国民党是领先130，到2020是民进党领先80万票，来回呢就差了将近200万票。而这差的200万票，我们看到在最新去年9合1大选的状态之下，国民党是赢了民进党多少呢？国民党赢了民进党73万票。所以呢，表示北北基桃的很大多数的民众，大部分是怎么样？还是非常理性跟务实的，都是呢基本上不是那么样完全的死忠的政党派，而是依照看谁比较会做事啊，或比较支持政党轮替啊，大多数还是能够积极去争取的一方。而这一方呢，在目前来看，在过去当蔡英文之所以能够在2016跟2020年胜选的很关键原因，当然就是执政县市的问题。因为2014的时候，台北、基隆跟桃园都不是由国民党执政，所以非国民党执政的县市，那当然它的固守力道就会相对比较薄弱。那么在这一次呢，在经过了去年9合1选举之后，北北基桃都是蓝的啦。所以在目前我们可以看到各地的造势选举的场合或者是凯道，那么县市政府就能够发挥它的集体影响力，县市首长的明星也能够发挥它的明星光环。那能不能够冲到过去，好，第一个当然是要比较去年的达标，这其实相对来说是比较困难的。为什么呢？因为你说在去年台北市有沙卡都，那新北市没有沙卡都啊，但新北市国民党能不能够赢到像去年侯友宜赢到的票数那么多，还是会有一部分的票可能会变成柯文哲，或者可能是民进党的票会增加，这个不知道。所以另外的新北、基隆、桃园可能反而国民党的得票数会稍微的比较下降，因为一部分一定会留给柯文哲。那当然赖清德会不会比得上去年的这些得票数呢？一定会相对来说更高，因为呢这些民进党始终的支持者怎样，你都愿意支持，可以可想而知，就支持郑运鹏的应该还会再继续支持赖清德吧，对吧？但是当初如果不愿意投给郑运鹏，觉得啊你看因为他是中国鹏啊，那搞不好今年还会继续投给赖清德。好，
所以去年的这个县市长的选举没有办法完全直接比例的兑换，但只能说呢，透过既有县市的执政优势，还算是在今年要巩固北北基桃有相当大的这个强烈的一个优点。好，来看到赖清德老家万里这个赖皮寮的事件，现在是不是使出了乌贼战了呢？开始在牵拖居民下水，要来共同承担。好，看到今天中时呢，就有一篇的社论表示说，这违建乌贼战，赖清德的七伤拳。好，里头呢写到说，这个赖清德的选情受困了赖皮寮的违建的争议，但是呢，赖清德的对应方法不是说立即的拆除消除争议，而是呢把所有的人都拖下水。一下子呢，牵拖柯文哲也有这个土地的问题，一下子又说侯友宜也有房地的问题，一下子呢又拉了所有矿区的居民来背书。这种做法呢，无助于他脱离争议，反而是让争议的延烧，让他2024大选最后一里路埋下翻盘的变数。好，赵少康也说了，针对于赖清德万里老家的争议呢，总是会有影响的。好，这样的事情不影响也蛮奇怪的，但有时候事件的影响不是说立即的，它是需要一点时间来酝酿。好，总是会看到它的影响的，这选民是不会这样子无动于衷的。好，那前立委郭正亮也说了，赖清德如果真的是关心周边的矿工，那你当立委这么久了，你有当过行政院长，你有帮矿工在解决问题吗？游淑慧呢也去查了，赖清德在当立委期间的质询会议根本就没有对矿工的居住问题试图解决，所以他说不要那么恶心，还要转移焦点，转移话题，摸摸自己的良心，有没有打周边的矿工，不要胡扯。2003年他就是立委了，因为游淑慧有去查档案，发现他在立委任内，在行政院长任内的行政院会议的记录，他从来没有讨论过矿工居住权的问题。嗯，所以你都在放屁嘛？所以以前都没有关心，现在突然，最我就跟你讲，他这个就是哈，人家说你违建，你就拖你的邻居下水了，就是变成拿来当垫背用的了。你以前有关心人家吗？嗯，啊，人家说你台独，你就把对手拉进来垫背嘛，说大家都是台独了。他就是这种人嘛，哦，这个我的意思就是说啊，你如果过去曾经帮矿工争取过居住权，因为确实就是历史遗留的现有建筑，法律地位不明确，嗯，那你要帮人家啊，那你不是矿工之子吗？你有帮人家发言过吗？你有提过案吗？你当行政院长的时候，我跟你讲啊，新北市2019年。还特别针对这个问题行文给内政部，哎，说这个叫做非都市计划区的土地管制使用办法，这个要内政部修才可以。那是不是可以协助我们修个法，以便我们处理矿工的集体居住权的问题？内政部到现在没有回文呢，到现在哦。对啊，那个时候赖清德你就是行政院长啊，你怎么没有处理啊？对不对？所以我说，所以我说苏贞昌啊，苏贞昌也不要在那边胡说八道，说人拍命假啦。2003赖清德就是立委了啊，而且这个房子的一直处于一个法律的一个不明确状态，你苏贞昌就是新北市台北县长，你自己也没帮人家，你也没有处理啊，没有啊，真的处理是侯友宜任内。他才行文想要处理这个问题，因为这个一定要中央修法，然后接下来地方才能够跟着办嘛。所以现在地位不明呢，因为非都市计划区的土地嘛，然后历史遗留的这个现有的房屋嘛，就是这样嘛。所以我说他这个哈，他没有处理，然后又要在那边凹说啊，那个他家里多穷啊，他怀念他父亲啊。事实上不是这样，后来人家还发现那房子根本不是他的名字，他儿子啊，然后蔡振云又进一步查啊，那个连那个房屋的地号恐怕都不太一样啊，所以你如果真的怀念你父亲，你怎么没有留原来那个公寮的至少一部分嘛？没有啊，一个区域一个，所以你这样哭是不是太矫情了、啊？所以你就在眼太大了，这个叫眼很大了。你知道，就是他为了要掩盖他这个圣人，有如神明的形象，他不认错了，
他不愿意认错道歉，不愿意承认他曾经违法过了，就是这样。因为大家认为他自己都是对大对，其他人都是高标准嘛。我这个事情，他只要承认说啊，我有疏漏，我愿意补正，人家不会强求他的啦。嗯，就是因为他太癫嘛，所以越搞越大条嘛。嗯，他讲的好像自己跟圣人一样，结果大家后来就发现他是严以律人嘛，宽以待己嘛。那民进党现在这个就是这样，大家越来越火大嘛，而且还有维安特权的问题。嗯，对不对？你怎么可以这样把两个班的维安特勤弄在那里宿舍呢？不是巡逻，哎，是住在那里，哎，你这个是哪门的特权啊？所以我认为是赵少那个蔡英文看到了爆料之后，我看蔡英文也被吓到了，所以立刻撤嘛。民进党总统候选人赖清德在23号抨击国民党总统候选人侯友宜岳家的凯旋苑一坪租金比101还要贵，认为呢侯友宜应该把凯旋苑公益信托免费提供给文化大学的学生来居住。好，对此呢，媒体人杨秉如他就说了，当初呢这个民进党抹黑才会让文大跟侯家解约，这房租后来才回归市场的机制，但现在你又骂说房租太贵，所以呢他说神是民进党，而鬼也是民进党吗？真的叫人不知道这如何不赞叹呢？好，我们来看到了对于这个整个事件，那么媒体人杨秉如呢24号在脸书上就表示说，2018年的时候呢，新北市长选举期间，侯友宜就遭到了民进党议员的指控，说他的太太呢任美玲名下的建物申请了99个门牌，以集合住宅的名义取得的使用执照，然后由家人参与经营的幼育公司跟文化大学签约，成为了学生宿舍大群馆，遭到质疑说是有避税的嫌疑。好，但后来呢，台北市的都发局长呢用这个公文呢也没有提到说这处可以当成住宅为由，没有认定说是可以当作宿舍住宅使用，但也说不出哪里是有违法。好，当时呢侯友宜就有回应说，这是妻子娘家所留下来的财产，该屋的钱也是娘家拿出来的，女婿是要说什么呢？好，丈母娘拿出了3600万来盖房子，让她专心的来奉献国家，岳家帮她照顾妻女，侯友宜表示说这是丈母娘的一番好意，但是被人家说是贪污，他说我对得起我的家人跟娘家吗？好，但是呢现在呢被赖清德质疑说这个包含门牌号码，包含租金的问题。好，来看到那这个媒体人杨秉如他也有帮忙回应，他说对于这个文大宿舍大群馆有99个门牌，侯友宜就说了是便于娘家家族的这个分户还有租赁以及缴税，那成立优益公司就是为了要缴税的问题，完全不是说什么逃漏税。好，当时文化大学因为需要签长约，所以呢才从5年改为是15年，还说这个合约的内容是双方合意的，怎么会是吸血鬼呢？好，21年来都是合法经营，历经了扁市府到柯市府的公安检查申报都是合法的，成立优益公司就是为了要缴税，每一张的合约发票都是合法缴税的铁证。好，最后的结局是什么呢？2018年7月19号，文化大学跟优益公司就解约了，不再承租了大群馆。2019年呢，这个大群馆改由星光旗下的新售公司来维管，对外来招租，更名为是凯旋苑，设脸书账号来供招租。好，就来看到这个收费的问题。好，本来这个大群馆呢，文化大学学生宿舍的时期是规划了4人1房，每人每个月是3000块钱。那后来由星光集团信托代管之后，就取消了4人房，改为是单人跟双人套房，有103间。好，那强调说，因为里面有保全，有专业的管理，有光纤网路，专人打扫公共的空间来收垃圾。好，进出的时候是使用磁扣，而且公共区域是设有监视器、饮水机这些的服务。所以呢，单人跟双人呢，双人房是这个单人房月租是16000块钱。好，但如果你从单人付出看说，啊，本来是3000，你涨到16000，好，这样子说就涨了5倍的话，那现在的凯旋苑呢，并不是文化大学的学生宿舍。住在里面的学生都是自己跟房东新售公司来承租的，而且租客呢也不只是有文化大学的学生而已，
这个租金就是一个自由市场。而所以拿这个凯旋苑呢来跟赖皮寮的这个违法违建来相提并论，只是在打迷糊仗而已。好，本来这个大群馆呢是透过了优益公司跟文化大学来签长约，那么长期是以低房租提供给文化大学学生作为是宿舍。现在的凯旋苑呢，是因为在2018年民进党的抹黑攻击之下，使得文化大学呢跟这个优益公司来解约，那信托交付给星光集团的新售公司，在整修之后来改名为是凯旋苑，来维管对外招租。那么自然一切就是回归自由的市场机制了。好，现在要选举了，那民进党呢，这又开始呢始作俑者又回来批判这个房租太贵。好，就算房租太贵了，你要找的应该是新售公司，而不是侯友宜。好，这是我们看到那么媒体人杨秉儒今天在脸书上的写了一篇，写这么大一篇，就是要讲说，那你神就是民进党，国也是民进党，所以你叫他怎么不赞叹呢？好，什么都是你们讲的，这个硬扯实在是太夸张了。那这一大篇呢，就是揭开真正的内幕，来炮轰民进党。太阳星全校克斐尔益生菌，我吃了两三天，最明显的感觉是睡眠品质竟然变好了，睡得好让我整个人工作更专注，心情也变得更稳定更好。因为太阳星全校克斐尔益生菌，才让我认识到克斐尔益生菌，它是由多支菌种的益生菌所组合而成，不仅能够维护消化道机能正常运作，还拥有多种有益健康的保健功能，相当强大。你知道吗？有台大教授专门研究它，称它是神仙的礼物。上千篇的国际研究证实，克斐尔益生菌不仅帮助肠道健康，肠道菌透过肠脑轴影响全身器官，所以维持肠道菌丛的平衡是解锁身体健康、精神健康的钥匙。对帮助睡眠、维持好情绪真的很有感，也因为这不是药，有季节敏感、代谢困扰、关心恶性细胞风险的好朋友，选择太阳星全效克斐尔益生菌，做好日常的保养，身体健康没负担。每日克斐尔，时刻美好 ，Good feel feel good， 请上快点购健康下单，输入推荐代码有额外的折扣。